好，从今天开始啊，根据教学的方式同步输出啊，我们从干茶开始陆续的给大家讲解下去，形成普洱茶的一系列的一个评判的一些视频，让大家直接能做一个参考。且这种教学的方式，我希望大家不要被一些所谓的各种比较掺杂的所影响，包括你们求学茶的路上、求知的路上，以真实的态度去面对它，输出一些真实的有价值的给茶友，包括你们自己学一些真实的东西。今天就从干茶第一部分开始讲起。来，眼前大家看一下，有2波啊，你们也仔细看着，有2波不一样的制作方式的生普散料。你们这几天也通过学习了解一些。首先判断散茶有哪几个根据？有4个点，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精确的掌控。看干毛茶就从色、香、形、味这4个主要点切入进去啊。那我们今天先给大家讲一点色，那你们找一下这2波茶它有什么不同，为什么会有不同样的色？那我们知道这个色的不同，它是什么工序造成它不同的？色分几个点，你们看一下这一波就是整体偏绿色，然后黑色，然后白色。这个条形啊，我们有芽，从有芽开始来给大家讲。单芽是什么颜色？白色，白毫显密是吧？对。那当这个第1页的时候，它又是个什么颜色？它是根据采摘，它略微有不同啊。大家看一下，像这一波的话，是不是白中泛有一点绿？对。大家看一下第2页，另外一波白中带灰，是不是？对，这是一个基本的常色，就是2种制作方式出来不同的常色。但是你第2页的时候呢，它就绿带白更多，整体偏绿一点，整体偏绿了。对，因为白毫少了。对。那当你第3页的时候，你看上去要么就是几乎就是绿色，对。这个几乎都是绿色，要么几乎都是灰色，对，也有可能是黑色。对，黑色。这就是一个采摘它造成的色差，它采摘老，它毫偏少，你去看老叶子，它的毫就非常少。对，这就是同样的原理。当你制作的时候，它大致出来一个色系，比如说像这款茶制作的时候，大致出来一个泛绿色系。它的底叶子除了毫之外，它的底它是泛绿色系。你整体来看，对，是这样。那我这个梗它是有略微的泛红或者有马蹄，这个是什么原因呢？你们研究过吗？这个是根据它的这个红梗应该是晾晒。红梗的话一般都是含水率较高，然后它就是一时没干透，它就容易出现红梗，或者是阳光足，脱水不够。它梗往往杀青之后，我们会出现一些问题，它梗的粗细它不同，它脱水的那个程度不够。然后去晒的时候，猛阳光也可以让它泛红，然后时间拉长它也会泛红。因为阳光足的情况下，温度高的情况，这个对它的主导是温度。温度高的情况下，如果它的含水率高，破壁程度不够，它们立马就泛红。它跟揉茶的破壁程度它也有一定的关系，所以手工揉它也有一定的缺陷，机器揉它有一定的优势，它是在不同区间它是相互转化的。我们不能单一说手工揉一定好，单一说机器揉一定好，但是我们来看一个整体的情况。因为普洱茶杀青不添加任何物质，就是一口大铁锅。对，它出来的情况脱水，它的均匀度，它略微都有不同。
它的颜色整体性也好，这个茶就相对来说制作环节出错的几率少。因为因茶制茶，因茶青制茶，这就是你们要作为一个制作人有底气的地方。对，不是在于你交谈当中，你都不会做，你怎么能谈呢？它怎么来的你要知道。所以你一看茶，它又会出现一些色，另外一个色的问题上它就会出来。大家看一下这波茶的颜色是不是很油润？你们两波茶看一下，这样看这波茶更油润，对，相比较而言泛油，对，但是这缸茶泛死气沉沉，这就是杀青程度的不同，跟你晾晒的时候温度的不同，不光是杀青，还有晾晒时候的温度。像这个茶，我可以告诉大家，它晒的比较厚，然后干燥时间太长，干燥时间越短越泛绿。你只要一个茶阳光好，脱水时间很快，它叶底整体都会泛绿，因为叶面的脱水率它是非常干的，相对来说比梗来说它要干很多，所以它整体会泛绿。但是这个绿色你别看新茶做出来它是绿色，但是你随着时间的氧化它会变灰，就是你只要跟空气接触它就变灰了。那像这种茶你们选择的时候，毛茶第一个这几个色你要把它弄明白，还有一个油润程度你一定要看清楚。这个茶不够油润它就会出现一些问题。那是色的这一块我给大家讲清楚，这是一个具体看干茶一个颜色的评判。我们下一期给大家讲形，怎么去看形。那我们又看形的过程当中怎么知道它是不是春茶，它是不是古树。我给大家写过口诀的，你们先自己开动一下，了解一下，我下一期给大家讲述。那这一期讲普洱茶关于色的一些内容我给大家讲到这里。这个笔记本我会给大家你们整理好，用图片的形式，也是给茶友们的。好，关于干茶当中的色这一块我们先讲到这里，我们下一期讲形。